一个比我脸稍微小点大酵母鸡啊，看看来一下，就是先掰糠的黄咋样。哎呦我操，哎呦我操，掰谁了个皮，没划开。看看，哎，洗了啊，那没划开，我操妈，弄碎了，弄的黄，现在是把盖弄碎，黄直接是出来了。蟹尖儿和蟹干的黄，看看，蟹干啊，蟹尖的黄啊，马上进籽儿。没化开呀，去掉腮啊，腮都没得化，你看。你划开了，姑娘。你划开啊，东北味儿。你划开呀，划开蘸酱划划的。你该干啥干啥得了。